好了没？好。为什么爸爸哈啾你这么开心呢、小丹丹？嗯？啊啾！冷静一下。爸爸，他是不是累了？我想他是啊。来吃一口，来最后一口，最后一口来。他不要了。看样子他累了，没来由的乱笑。你要不要再吃？剩一口耶！剩你最后一口，最后一口。最后一口，吃完就好。梨子有梨子哦。有点点汁梨子啊，有酸酸吗？还有。不要噎到，不要噎到，好。最后一口，真正最后一口。地瓜汁，那给。看样子他累了。啊啾！冷静哈，冷静下来，冷静下来哈。洗脸好不好？啊，洗脸。啊。来，洗脸跟洗澡，好不好？我们看一下你牙齿好不好？啊啾！来，我们去洗脸哈。好，来，起来了，来，咕咕。当爸爸真辛苦。